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走了，回中国。在越南生活4年多啊，结婚了，这回终于带着小姨子回国了。小姨子这第一次出国，是不是？对。也是第一次离开胡志明啊，小姨子都没出去胡志明，这回走得远了啊，带你去上海玩一玩啊，看看迪士尼。上个那个外滩转一转。迪士尼啊，好像门票挺贵，外面很热。如果很热的话，要排队，我们就不去了。追、门票可贵了啊！咱仨人最少要个1000多万。你去不去啊？不去。不去。没啥玩。没啥玩的。这去迪士尼的话都是排队啊。那个主要是在外滩啦，还有那个东方明珠转一转就行了啊。这越南胡志明的机场很小啊，不用走太多路啊。这广州机场太大了啊，跑来跑去的很累。晚上我们就可以到上海了，4个小时。哎，老婆，一会儿我要问你一下，刚才那个海关跟你说啥了？聊了这么久，啊？能说吗？我不敢说。能说？怎么不能说？跟姐呀，他看你了，你走，然后他看我，他说你是他老婆，我说对了啊，然后他看你，他说什么意思啊？一样很浪费。真的，他就这样。我以为他要跟我要小费呢，啊，走，太气人了。我们到了上海机场了啊，这机场都没人了，你们俩还不快点走啊？一会儿下班了。他，快点吧啊！这边都没人了啊！我们在机场里还要坐火车呢，啊，厉害吧？去拿行李还要坐火车啊！第一次坐，这个在机场还没出机场呢啊！这个是比飞机跑得还快的磁悬浮啊火车，磁悬浮我也没坐过，我也是第一次看到。以前我来过上海，但是还没有呢。走，上车了。哎呦，还给你拍照片！来，坐啊！看啊，你也在那里。快！这个是世界上排名第1的火车啊，跑得最快的，每小时时速可以达到600公里以上。Later， 王宝和大酒店啊，今晚就住在这里了，真高啊，准4星的酒店。这个房间好大，行政套房啊。来上海呀，要住在外滩这边啊，这个外面景色好一点。那个我就订了1个房间啊，他这里没房了。你那个你们俩住那个床，我住这个床，行不行？你走吧。啊？你拿别个房间呢？为啥呀？我还没在这里。那我呢？哎呀，太难了，我走了。回到我的小房间啊，大床房。哎呀，终于可以1个人睡觉了，太舒服了。我们去外滩转一转啊，咱们走1公里啊，就到外滩啊，去那边转一转。给酒店出来，刚吃完饭得走一走。一看你俩懒的。再接着唱。喂，什么？万里滔滔江水永不到。水永不休，淘盡了世間事。